0918强震届满一周年，县政府的重建脚步是不停歇。然而在卓溪乡卓清村的零星住户为地震红单户，不过至今仍未获得认可的修复或者是补助，在旷世原封不动。零星住户是既气愤又无奈，质疑政府协助受灾户家园重建还要再等多久。龟裂的地板、错位的挡土墙以及破碎的水泥地，这样的灾况从去年0918强震后到现在整整一年了，仍原封不动，从未抢灾修复过。住户相当无奈，拍照怒po社群网站，引发热烈讨论。这个要赶快做，如果没有做的话，是的确是比较危险，就对了啦。地震一年，就是相关的单位都没有来处理？没有。对。啊，你们有反映过吗？我们有讲。对。啊，他们一直骗我们啊。去年0918强震，卓溪乡卓清村林姓住户的老家建筑物被震毁，当时经建筑师工会鉴定为红单户，必须拆除重建。虽然几经公部门单位现勘，然而至今毫无动静不说，林姓住户也多次向乡公所反映，不过到头来都没有下文，林姓住户也不知该如何是好。没办法住，都一直漏水啊，这边都是漏水，干脆就勉勉强强跑去另外一栋房子住，但是那边住也是不也没有那么安全呐、啊，只怕也是很担心后面的土壤会往下滑，我也不知道什么时候会往下滑，所以那一天也是也不敢睡啦，就很怕啦。地震红单受灾户迟迟都未受到修复或改善，部落住户建址乡公所不重视，对此公所秘书今天也亲自到场会勘，并向住户说明协调后续重建改善工作。来确认是说这个地方要从哪一个怎么个施作方式来比较可以配合到附近的一个施工的环境，因为它附近都是住家，那还有一些那个房屋可能会面临到房屋损坏的一个问题，所以今天来做现场的确认。那初步这样的勘察是可以从上边坡这边直接下去来施作，那我们大概就是这个地汇成好了以后，我们近期就是开始来进场来施作了。另外针对红单受灾户相关救助等问题，秘书林万金调查，住户都已经完成住宅修复重建的补助申请，而至于住家挡土墙防护工程，乡公所也在今年七月纳入基础建设改善计划内上网发包，但碍于接二连三台风来袭，风灾抢救影响而延至今天现勘确认。秘书林万金进一步跟住户部落民众表示，预计将在下半年度执行完成。记者石玉兰卓溪采访报道。